母亲节快到了哈，好多话问，送母亲什么花？当然是康乃馨喽。如果说正常来说，咱们到花店里面买一个花束的话，差不多得小三位数，因为到那个季节，那个花就会略微贵一些。但是呢，咱们可以养。哎，我面前呢就是康乃馨的盆栽，这是一个比较新的一个品种，叫奥斯卡康乃馨。你闻的时候都有个巧克力的味道，可以闻香味，而且呢是重瓣的，还有复色的，有多种颜色。它的一个养护呢也是相对来说比较简单，你像它就是喜欢光照，但是有一点它通风要好一点。你看它长得很密密密麻麻的，很多的花友在养的时候总是一点光照不给，用小瓷盆冻上了，天天给浇水，那一光照没有，你天天浇水它肯定就不太行。所以说臭宝们一定要盖它，通风要好。你像山东地区完全 OK 可以地栽的。用土这一块呢，大家就以沙壤土为主，实在不懂沙壤土是啥，你就用沙子都完全 OK 没问题了。它的一个根系呢也是这种毛细的根须，就是害怕积水沤根，好多的花友就是掌握不了这个水量。浇水哈，不论任何时候养任何花，永远记住了，像人喝水，渴了就喝，不渴不喝。哎呀，渴透了喝透，好多的花老抬杠，老花一人没事坐那喝茶的那又咋回事？他没事坐那喝茶的，他能去厕所。所以说啊，你用到的花盆和盆土一定要排水透气，不然呢，积水沤根了，它就烂根了，上面不好了，着急换土了，施肥了。就晚了，宝贝儿。它的一个最低气温呢，可以耐到零下十几度，再地栽一点问题没有，第二年又能发出来。而且呢，很多的康乃馨都会结种子，这个呢也不会例外。一般呢，到秋天的时候就可以采收种子了，留着明年种也行。你要不管它呢，第二年的自己也能复发起来。一边关于康乃馨的养护分享给了大家，觉得不错，记得点个赞。提前祝天下各位母亲母亲节快乐，拜拜。嗨，嘿嘿嘿嘿。